欧陆旺基，这是旺鸡蛋的曲子。蓝曦臣欣喜若狂，李经理，这是谁在弹琴？快点带我去。蓝湛一曲罢后，双手轻轻放在双膝上，有些无措地看向魏无羡。魏无羡立刻走到他身边，低声问：蓝湛，你这弹的是欧陆旺基？他自己也学过好几年笛子，虽然对于古琴不太了解，可这首曲子魏无羡正巧听过，所以蓝湛一抚琴，他就听了出来。这可不是什么初学曲目，蓝湛现在的技艺才6岁，如何能够弹出这样的曲子？蓝湛看了看他，眼中透出一丝无措和疑惑。他看了看琴，又看了看自己的手，微蹙着眉小声说：我不知道。魏无羡碰了碰他，蓝湛往旁边移了一点，让他坐到自己身边。你头痛吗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魏无羡摸了摸他的额头，是不是要恢复记忆？蓝湛握着他的手，还是摇头，并无不适。魏无羡这才放下心来，开始转头解决眼前的事。秦老先生，你现在可以说一下这首欧陆旺基弹得如何了？反正我是没有听出这首曲子还能是一个初学者弹的，希望德高望重的秦老师能够不要昧着良心说瞎话。他早就发现这位老先生刚刚说的话半真半假。蓝湛刚一首小星星虽然非常简单，但学了10年的人旦和初学者所弹依旧区别甚大，这位古琴大家不会察觉不到。哪怕一开始几个音蓝湛是弹得不太通顺，那应该是他许久不弹不太熟练的缘故，后面的旋律魏无羡就听出来了蓝湛的古琴功底。所以这个人恐怕和姚小姐是一丘之貉，至少是向着他说话的。魏无羡心中涌起一阵厌恶。秦老先生原本赞叹地看着蓝湛，听他这么说一时语塞，心中愧疚。弹得这般好，就连他恐怕也无法达到这种境界，实在是人外有人。他再怎么念着姚家的恩情，也是说不出这一曲是什么初学者弹奏之类的话的。姚小姐脸色已经非常不好，而且她没有听过别人弹古琴，更对这些没什么研究，对她来说，平时活跃气氛也就听听钢琴、小提琴之类的。但现在这个状况，姚小姐就是再傻也知道，这位她认定的冒牌货弹得非常好，连秦老先生刚刚的神情都十分欣赏。可她怎么能够甘心呢？冒牌货就是冒牌货，姚小姐现在骑虎难下，反正这里也没有人认识真正的蓝忘机，而且她根本不信，就魏无羡这么一个没有背景的 Omega， 怎么可能认识云深集团的二少？若是真的认识，那又怎么会受制于一个小小的工作室，还被自己挑衅后忍气吞声？就算会弹古琴，又能证明什么？这首曲子弹的虽然可以，可与真正的蓝二少爷相比，恐怕也有所不及吧。姚小姐踩着高跟鞋走到他们面前，一字一句地说：我刚刚又已经查到，你们外面停的那辆法拉利是租的。试问，如果是真的二少，又怎么会去租豪车？魏无羡握着蓝湛的手又紧了一分。秦老师，你也说说吧，这首曲子与蓝家二少爷的琴声相比，如何？是不是依旧相差甚远？姚小姐威胁的目光明明白白地看向秦老先生。想到自家儿子现在还与姚氏有重要的合作，若是合作案有所变化，那他的独生子定会陷入沉重的打击中。秦老先生左思右想，只好忍受着良心的谴责，勉强开口：我虽未亲眼听过蓝忘机的琴音，但既然他是蓝启仁老师亲手教出来的，这造诣定然很高。这曲子虽然弹得非常流畅，却依旧少了几分韵味，实在不像是他能够教出来。原来在秦老师心里，我叔父的琴艺竟然如此之高，以致连这么好的琴音都不能入耳。西尘替叔父向秦老师致谢了。在众人听闻秦老先生的话后，准备嘲笑蓝湛与魏无羡时，人群后却响起了一声清朗的声音：不好意思，请让一让。李经理走在前面，由李弟分开人群，让自家老板过去。蓝曦臣快步走到了前面，一看坐在古琴前的蓝湛，顿时大喜。望！蓝曦臣上前一步就要叫人，就见他的弟弟一副不认识他的样子，拉着一个 Omega 的手往他身后躲了一下。蓝曦臣仿佛听到了自己心碎的声音。魏无羡看着面前长得与蓝湛有8分相似的男人，还有他脸上无比激动的表情，加上刚刚他说话时自称曦臣，一个原本被他扔到九霄云外的猜想渐渐的清晰起来。蓝湛，你真的是蓝忘机？蓝湛看着面前那位激动无比的男人，
觉得他看起来很亲切眼熟，可从他心底不知为何有一种若是与他说话就会失去魏无羡的预感，忍不住握紧了魏无羡的手，轻轻摇了摇头，我不认识他。忘机，我是你兄长啊，你真的一点都不认识我吗？蓝曦臣着急万分，又往前走了一步。他因为心里着急，Alpha 的信息素泄露了一些出来，令魏无羡觉得有些不适。蓝湛察觉到了这一点，赶紧揽住了魏无羡，把他护在身后，有些不满地看着蓝曦臣。哦，对不起。察觉到自己的信息素影响到了别人，蓝曦臣赶紧退了一步收敛好，可弟弟为了一个 Omega 露出这种情绪来，倒令蓝曦臣觉得很惊讶。二哥，你先等等，我已经打电话叫了最好的医生，忘机现在情况特殊，你先别着急。金光瑶一把拉住了心急相认的蓝曦臣，看到魏无羡后笑着说，你是江家的魏无羡，原来是你一直照顾忘机，实在是太好了。你放心，我们没有别的意思，只是二哥寻弟心切，他不是故意的。魏无羡已经有点乱了，他拍拍蓝湛的手让他放松，先跟以前见过一面的金光瑶点点头，然后转头轻声问，您是云深集团的蓝曦臣？蓝曦臣看着护犊子一般的弟弟笑了，是，你好，魏先生，我是蓝曦臣。此话一出，周围一片哗然，姚小姐大惊失色，脸都白了，她惊地后退好几步到桌边，伸手一撑，却打翻了一片酒杯，砸在地上碎了一地。这怎么可能？我查过的，我明明都查过的。姚小姐拒绝接受这个冒牌货其实就是真正的蓝家二少的事实。魏无羡，你还真是下了血本，找人冒充蓝二少不说，连蓝总裁都敢找人假冒，你就不怕云深集团找你算账吗？此刻魏无羡看他的眼神就像在看一个傻子。李经理不悦地说，姚小姐，今天虽然是你的生日宴，但你也不能如此污蔑我们蓝总。别忘了这里是彩衣轩，若当初不是蓝总给我电话让我准备你的生日宴，还破格同意包场，您以为您今天还能够举办这一场盛大的宴会吗？姚小姐一拍桌子，我不信，怎么可能这么巧？他魏无羡是个什么东西，也能搭上蓝家？这个人我早就查过了，我爸说真正的蓝二少人在苏州，他不可能骗我。你们一定是冒充的。金光瑶摇摇头，姚小姐，这位就是云深集团的蓝曦臣蓝总裁，我的话难道你也不信吗？至于蓝二少在苏州的消息，是姚董跟你说的。呵，这件事是蓝家的绝密，就凭他是查不到的。这是蓝陵集团的金副总，金光瑶还是在外界露过脸的，一查就能查到。而且这里认识他的人也有不少，所以都深信不疑，看向姚小姐的目光也都极为不善。他们居然真的信了这个人而得罪了云深集团，一时间就连姚小姐的闺蜜都离她远远的，生怕被她连累。